你妈在厨房给土豆干起来了？看你拉的，是土豆先动的手吧？还不是你非要吃土豆丝儿？那谁能想到，你还让土豆给揍了？那现在咋弄啊？要不我们那米饭吃前再凑合一下呗？电饭锅也坏了。电饭锅不堪求，属于是自杀。有人。那还咋吃啊？我手里也没有钱点外卖呀。还能让你们饿着？我去看看冰箱里还有啥，再给你们做点。你快看看去吧，别再跟冰箱干起来。哎呦我的妈！